上有户口无？已经精神咯。大夫讲，伊只是受一淡薄仔轻伤，过几工也就会好。那安尼，我就应放心去钦业四灵山。丽花，阿娘实在足袂放心，互你去。不如吼，东姐，东姐，8名女兵连火头军甲巡抚，总共有20个人，拢伫江边等候，咱会使好上路咯。啥？你敢若带8名的女兵就要去哦？哎呦，丽花，你想看觅？你若遮带10万的水兵，又毋是四顶山的对手，啊，你带8个人，要哪是人的对手啦？阿姊，你就袂明白咯。桥顶顶山来出战，可是大军啊在马前，莫非又是列祖间，连听我诉无多言。阿娘，你错怪秋官了。努力兵会去冲锋，自古钦察成钦王，只要子孙那落榜，正式大军定为王。中山英勇虽不敌，离了战败啊后悔的，只可成功不准败，成钦顶山过江来。阿姊嘛，阮东姐伊跟随咧山老庙学艺8年，一身的本领是深藏不露。若是伊哦，你放心啦，绝对会当胜过四顶山的啦。是啊，阿娘。丽花，阿娘敢若你这个查某囝尔，你若出征去，都爱小心哦。阿娘，你做你放心，等下食等待努力的节报。长官，在，咱准备起程。是。汉王已经兵败，本岁计划处置一个汉江关了后，兵分17路，先配白虎关、朱雀关、玄武关，然后兵攻入就业国都土汉城，车琴就下面过。哎呦，元帅啊，你唔通去互伊袂记的讲，挑起这场的战祸，而且苏宝同也阁是镇守伫咧清凉关呢。听爸讲，我无捡过记。清凉关虽然是在山上，但是真容易攻击。我伫咧想，伊土地贫瘠，但是伊的军粮咧，全部靠着白虎关的供应。除了配白虎关，白虎关若是破，苏宝同自然束手就擒。要若安尼元帅，你打算什么时阵得要过江啊？用军3天了后，才渡过江，出汉江关。元帅啊，元帅，迄汉江关又搁下战死来啊！哦。无啊，中山啊，倒是有啥物好笑你安尼笑我呢？听爸讲啊，伊汉王10万水军败在本岁的江中，伊查某囝汉丽花带8名的女将前来，这名叫阵，叫本岁四顶山亲身出阵，这你好笑也唔好笑呢？好笑，七月半啊，好笑。汉丽花真是一个唔知天地几斤重的女子，真汉在，令你出阵，叫伊倒倒去，唔免伤害。
受到，小小看看的环保啊，叫我去对付伊，安尼又失我护国公族主的身份。唉，恁到底还阁是少年啦。若以我老兄的亲身的经验过，扫把也甲正当，上界歹掠都是遐女将。韩丽花伊既然甲会指名要叫你啊，听伯讲，本身哪有迄个时间通好去插伊咧？真汉，你若无愿意去，另外派别人。好，是。哎呦，惨啊啦，惨啊啦！万岁啊，万岁啊，唔好啊！哎呦，万岁啊！是什么代志？迄水金莲小姐吼，伊家己吼偷偷离开沈阳，要去甲韩丽花对战呢。我讲叫伊唔通去，好啊，去哦，好一个吼，安尼变过来咧，起来，煞去掼着后骹筋。今年御风将领竟到苏定出兵。元帅啊，免受气，免受气。这个女将对女将啊，这就叫做讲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嘛。嘿，韩丽花，你也唔叮当，也唔出手，你是要徛在遐等死是？啊那安尼，你本大小姐会来成全你？慢只，我有话要问你。哦，要问啥紧问啊？四金莲，我指名叫阵的是四金山，为何伊派你上阵？哦，你想要知影是？无毋对，啊那安尼，你着真足兄。离路元帅，威灵高，气灵出战，你这女环保。你金莲小姐来分领好，阮要在行家比公路。登山轻着，海可桥，也你出叫公园难轻摇。丽花的本领无人晓，今日用威真有效。好一个公路的环保！金莲闪，互我。小妹战败，即马换大姐上阵啊！唔准你胡说！心动的关口，红一片，离路元帅的瓦林。迄个登山因何唔出阵？
叫四灵山来甲见。唔免，我来就好。你是何人？我甲你讲。是人行着单金兵，我甲阮是这袂清。中切美貌似天地，二切强如迄个乌煞神。韩梨花，你这世人要想要记着四庭山，我今仔日就要叫你死在本夫人的千金腿之下。韩梨花连胜三阵，是啊，要伊搁指名，国一定爱你去。想袂到，小小一个女子，武功如此的高强。哎，我毋是早就甲恁讲过啊，讲毋通看无起女将，伊是来者无善，善者都无来。无定着二位夫人，搁今年缺少认真的经验，韩梨花得胜，只是侥幸得胜啊！啊，小小一位女子，实在无比惊动就本岁上阵，当赢正中女魂。敢讲无一个会对得上伊韩梨花吗？哎呀，元帅啊，韩梨花伊已经连胜三阵啦，这显然伊具有杜仙堂的这个智慧，也阁有金陵的灵巧，单金顶的千金力，你千万唔通轻视啊！一方这波边雕牛，莫为梨花心当忧。三命路将百日秋，明日必为不可休。自将别书挥舞调，
来看伊当赢，到底有偌济女将。只要你若一个一个将拍败，我就唔相信四顶山伊袂上阵。回禀小姐，当赢的四顶山来讨战啊！东姐，已经是遐尼晚，无你就明人甲伊讲，叫伊明仔载再过来对阵嘛，袂用的。伊四顶山，无定定明仔载又搁改变主意，换一个女将上阵。为日明月当空，我就等咧月下，甲伊四顶山决一死战。你是咧安怎？哎呀，无惊，我叫是寒梨花呢。搭寒梨花咧行干呢，还元帅叫我去对付，我都我惊伊失身份咧。后来元帅叫我讲凊彩叫一个去对付，佮交代讲唔通伤伊，到底有啥物好惊？你有够暗呢！你想看卖咧？阮小妹杜仙童功夫遐尼好哦，刷落去四金莲有哪无咧软呢？还佫有迄个武天皇、陈金定啊，因三个都起来讲甲密密麻麻啊！吼，你骹尾袂冷？四点我你，你是四顶山，我无讲，我无讲。你毋是四顶山。吼，你就是要找四顶山啊？好，等，我去，你等我等。四顶山啊，来哦！啊！你袂好，你袂好，你袂好。你是啥物人？我呀，四顶山，来还佫有刷落去的，我是四顶山面前的部将，大英好四个。为什么你冒名？我无讲啊，是你家己叫的啊！喂，环保啊，你目睭嘛闭好紧，看好清楚。当四顶山伊哪有法度亲像我生做安尼，遮尔啊肥，搁遮尔矮，找死！哎呀，好啊！